11月15日凌晨，吉克隽逸发文晒了两张背影照，还配文道：“夜游西湖，美照没拍几张，手机掉西湖里了。”照片中，吉克隽逸穿着荧光绿毛绒外套和浅粉色毛绒帽，一开始还在黑夜中拍照，下一秒就变成丢了手机惊慌失措的模样，真的太可爱了。网友们也纷纷留言安慰吉克隽逸，只是安慰的有点不走心啊。西湖掉手机第一女艺人，这趟夜游西湖也太贵了。